智慧的幕后花絮在各大社交平台上疯传。主演肖战与周雨彤本应是银幕上的梦幻搭档，却因为几段曝光视频引发了网友激烈讨论，尤其是对肖战外形和演技的吐槽声此起彼伏。这部原本备受期待的电影，在未正式上映前就已卷入舆论风暴。无限智慧主打的是科技悬疑题材，融合了未来感与人性挣扎。肖战饰演的是一位天才黑客，而周雨彤则是一名神秘科学家，两人之间有着复杂而微妙的对手戏。然而，在曝光的视频中，观众却注意到了肖战与以往截然不同的造型风格，这一变化成为舆论风暴的导火索。肖战一直以清爽、俊朗的形象出现在公众视野，许多粉丝因他的阳光气质与深情眼神而入坑。然而，无限智慧的幕后花絮一出，不少人惊呼：这还是我认识的肖战吗？他一改往日发型，梳着偏分油头，戴上银色边框眼镜，穿着复古衬衫和老式背心，脚踏皮鞋，整个人的气质骤变。这种搭配本应体现角色的年代感和理工男气质，却被不少观众批评为老土、廉价感十足。更有甚者直言不讳地说，他看起来像个50岁的程序员。服化造型本该是为角色服务，却在观众眼中成了对肖战颜值的一种伤害。造型风格的转变，放在影视艺术中本应被理解为对角色的塑造。但为什么这次观众反应如此强烈？这背后其实折射出一种视觉疲劳，当一个明星长时间以某种形象示人，观众便会建立一种固有印象。一旦这个印象被打破，不管是好是坏，都会引发心理落差。肖战过去在《陈情令》、《余生请多指教》等作品中，都是清新俊逸、青春洋溢的形象代表。他的粉丝大多也是因这种少年感而迷恋他。然而，无限智慧中的形象不再杀姐姐，而是职场阿叔，让粉丝们措手不及。虽然演员需突破自己，但显然这一次观众还未做好准备。除了外形争议，更令粉丝心碎的是肖战在花絮中展现出的演技疲软。与以往他情感充沛、眼神深邃的表演不同，这次他显得木讷、情绪单一，台词节奏也略显生硬。一些原本支持他的铁杆粉丝也表示，不如《狼殿下》《王牌部队》的表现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无限智慧的剧情设定对演员情绪把控要求极高，尤其是对主角心灵挣扎与科技伦理的刻画。但从目前的片段来看，肖战似乎还未找到最合适的表达方式。导演组是否给予了充分引导，或是剧组安排太紧凑，角色设定不合适？这都引发了广泛讨论。一部电影未播先火，往往意味着高关注度，但随之而来的是粉丝群体的分裂。部分粉丝依然坚定支持，认为肖战只是为角色服务，改变形象是职业进步的一种体现。你们不懂他对表演的追求。这类评论在社交平台上比比皆是，而另一部分则显得更加理性或苛刻。他们对偶像有着更高的期待，也更容易因为失望而脱粉。这类粉丝指出，一旦习惯了高光表现，就无法容忍他的新尝试失败。这种心理状态，也许正是流量明星面临的最大挑战，无法犯错，也没有试错空间。回到电影本身，不得不质疑，肖战是否真的适合饰演这类角色？导演在选角时是否考虑了他此前的演技轨迹与形象定位？无限智慧的角色设定更倾向于沉稳加理性加内敛，而肖战的表演风格则偏向情绪化加浪漫化。这类错位可能直接影响到观众的代入感。如果角色与演员的气质存在明显冲突，再精致的剧本和再强大的制作也难以拯救口碑。导演是否过于依赖流量明星的带货能力，而忽略了表演契合度？这是行业值得反思的部分。自从《陈情令》爆火之后，肖战便尝试逐步转型，从流量偶像向实力派演员靠拢。他参与话剧，挑战硬汉角色，接受高难度电影邀约，其努力不可否认。但转型之路从来不是一帆风顺的，
而无限智慧似乎正是这条路上的一次滑铁卢。这种转型风险在于，观众对流量演员的容忍度远低于专业演员，稍有不慎就会被放大批评。而肖战此次遇冷，也反映出转型并非只靠勇气与改变外形，更需要演技沉淀与心理建设，否则任何突破都会变成违和的代名词。另一个备受吐槽的是两位主演之间的 CP 感缺失。周雨彤本身气质偏知性、独立，而肖战则属于温柔派，两人的互动在花絮中显得略微尴尬、疏离。尤其是在高情绪戏段落中，没有碰撞出火花，反倒像是同事在合作而非角色在共鸣。缺少化学反应是影视剧常见的败笔，这种问题往往无法通过后期剪辑弥补。许多观众表示，像是两个不同剧组的人凑在一起拍的。是否是演员彼此不熟悉，还是剧本对白欠打磨？这也成为批评焦点之一。曾几何时，提起肖战，许多人的第一反应是帅。这种帅不是千篇一律的偶像脸，而是一种融合少年感与精英感的独特魅力，剑眉星目，清澈眼神，干净气质。他曾是站在红毯上一眼惊艳的存在，也是电视剧里无数少女梦中的白月光。然而这一次，在无限智慧的幕后花絮中，观众却惊讶地发现，那个神颜男神好像不见了。先从最直观的视觉感受说起，肖战此次采用的是偏分发型，搭配银边眼镜，穿着米黄色衬衫与棕色背心，脚蹬皮鞋，看上去像是90年代办公楼里随处可见的中层职员。虽然这套造型可能是为了贴合角色设定，但问题是，他没有做到角色加分，反而让人感到颜值减分。眼镜并没有增添知识分子的魅力，反而放大了他脸部线条的僵硬感，甚至有人评论说他像是加班3天没睡觉的卷王。更致命的是，肖战在花絮中频繁出现精神不集中的状态，他的眼神时常游离，情绪难以集中，这让以往观众津津乐道的深情凝视彻底失效。以前他只需一个眼神就能牵动观众的情绪，如今却只能让人出戏。这一变化被不少粉丝解读为状态下滑，甚至开始怀疑他是否身心俱疲，拍戏压力过大。也有人指出，这可能与拍摄时间长、角色设定复杂、缺乏有效调节有关。但在观众眼中，感受不到魅力就是致命打击。那么，问题来了，肖战的神颜滤镜是否已经破裂？这个问题其实不只是针对他个人，而是整个流量明星生态的一个缩影。当一个人长期靠外貌吸引注意力时，观众会不自觉地将他神化。一旦这份神话被现实打破，不管是发型不合适、造型老气，还是状态疲软，观众都会出现心理落差，甚至产生幻灭感。然而，这种幻灭未必完全是坏事。对肖战来说，也许这正是一次机会，一次从神坛回归人间的转折点，从高不可攀的偶像变成一个真实、有瑕疵、有成长空间的演员。正如有粉丝理性分析所说，我们不该只要求他永远帅，而是希望他能演得更好，活得更真。当然，颜值依然是他的竞争优势，只不过不能再成为唯一卖点。无限智慧可能是一次危机，但若能在口碑低谷中完成蜕变，它也有可能成为一场新的崛起。观众虽然苛刻，却也宽容，他们不会永远沉溺于美貌，但他们愿意为真实的努力买单。